后山。艾九湖拖着罗盘不断深入武家村后山。说句实话，在这么一个地方我都是有些害怕，但艾九湖和莫师姑好似根本就不知道什么叫做害怕，就像是他们根本就不惧怕僵尸这东西。莫师姑手底下的保镖也是一个个紧张得很，哪怕是手里拿着家伙也是挺忌惮的，毕竟僵尸这东西太玄乎了。再加上先前那个被僵尸啃死的人思想实在是太惨了，以至于谁都感到畏惧。大家都注意，僵尸应该就在此地。当来到一片空旷的山林时候，矮脚狐停下来，我和莫师姑跟在矮脚狐身旁。我看向矮脚狐，发现他手里的罗盘磁针此刻围绕着整个罗盘旋转，那感觉挺诡异的，就像是僵尸就在脚下。我有些心虚，赶紧靠近莫师姑，跟莫师姑近距离之下几乎是衣服触碰到身体，那感觉痒痒的，还能嗅觉到他身上的香水味。莫师姑用露在面具外的一双美眸白了我一眼，好似在说我真是一个胆小鬼。其实并不能说我是胆小鬼，要知道这里可是很危险的，我一个人只是普通人，接触这一行根本就没有接触多长时间，还是小心谨慎点的好，否则一不小心青叶将性命丢在这里可就麻烦了。实际上我心里头有些不爽，要知道我跟着莫师姑合作为的是闷香的事情，怎么就跑到山上抓僵尸来了呢？这也太不将我的性命放在心里来了吧，太不当成一回事儿了吧。山上，就在此刻我突然听到不远处传来一阵树叶被踩着的声音。夜里后山很是安详，除了一些虫鸣之外很难听到其他的声音，除了我之外大家都是听到了，我们都是转过身望向声音来源的位置。何方妖孽竟敢在此兴风作浪？矮脚狐左手托着罗盘，右手摸出一道黄纸符咒，念着我听不懂的咒语迅速击射过去。没想到这老家伙的功夫是很厉害，直接跨过十几米远击射向那个位置。这个位置有一棵树，这挡住一个人应该是可以的。符咒击射过去直接发生爆炸，将这棵树直接给炸碎了，炸成一片粉碎，吓得我直接向后倒退。娘嘞，我睁大眼睛望着这一幕，满脸的不敢相信，没有想到那击射出去的符咒竟然这么厉害，这哪里是符咒啊，根本就是炸弹嘛。就在此刻，一道模糊的黑影在爆碎的那棵树底下直接是爬出来往远处逃遁。哪里走？矮脚狐脸色大变，迅速追上去。还别说，矮脚狐个子很矮，但没有想到竟然跑的速度很快，一般人根本就是追不上去。矮脚狐就像是脚底下抹了油似的，人家瞬移能够几米，他瞬间能够跑出去十多米。我甚至怀疑这家伙要是去跑马拉松，没准真能够拿一个赛跑冠军回来。莫师姑大喊一声追，他直接率先追上去，他和他手底下的保镖也是赶紧跟上去，脚趾头不舒服也得继续追啊。我们追上去的时候发现矮脚狐正在跟一道黑影在夜里激斗。矮脚狐个子很矮，但是力量很强大，连续震退那道黑影，也就是僵尸。见此我有些怀疑，刘老七的力气也是很大，难不成他们阴阳行当里的人一个个都是修炼出内力了？据说
《黄帝内经》记载可以修炼出内力，也许刘老七所说的三宫六院七十二派一个个都是拥有古老的传承，他们真的是可以传下来修炼内功的口诀，亦或者说修炼的都是一些法术之类的手段，可以让自己短时间内力量变大。我忍不住问莫世姑，这个矮脚狐怎么这么大的力气？莫世姑笑而不语，搞得我心里头跟猫抓一样很痒。我翻了翻白眼，喊道，你不跟我说就不说，有什么了不起的呢？这个时候那道黑影被矮脚狐击溃得连连倒退，最后竟然往我们这边的方向跑来。糟糕！黑夜里只听矮脚狐大喝一声，畜生哪里走。矮脚狐的速度不慢，但黑影的速度更快，只是眨眼的功夫，那道黑影便出现在我们跟前不远，可以清晰地看清楚黑影的模样。只是看了黑影一眼，我直接就是吓得头皮发麻。娘嘞，这就是僵尸啊，长得真是够可怕的。僵尸全身臃肿，脸上狰狞，嘴里长出很长的獠牙，食指的指甲很是修长，就跟电影里头老佛爷手上戴着的假指甲似的，只要轻轻一划，怕是就能将人给破相。尤其是一双毫不包含感情的冷漠双眼，令人不敢去跟他对视。开枪！就在我发愣的时候，耳边传来莫世姑的冷喝声，紧接着枪声响起，一道道火花击打在僵尸身上。僵尸被这么多次击中，浑身剧烈晃动，像是站不住的倒在地上。见此，大家都是停下开火。我忍住心中的畏惧，低声问，死了吗？都小心点儿，僵尸怕是没那么容易被打死。这个时候矮脚狐赶过来，距离僵尸只有两三米远，然而也就是这个时候，原本倒在地上的僵尸瞬间蹦跳起来，向前一步蹦跳就是十多米的距离，冲进我们这边的人群，双手直接掐住一个人的脖子，露出獠牙，直接咬住此人的脖子。娘嘞！我大叫一声，急忙转身就跑，不再理会莫世姑他们要干什么。现在不逃走，怕是待会儿就会死在这里啊。我往山下跑，与此同时身后不断传来枪声，枪声不绝，以及阵阵人的恐慌大叫声，像是有人被僵尸抓住。我心惊肉跳，现在只想要赶紧离开这个鬼地方，不敢再继续待下去。就在我慌忙逃命的时候，在我身前忽然出现一道黑影，这个黑影露出獠牙，用冰冷双眸盯着我。见此，我直接是睁大眼，瞬间全身发毛，是那个僵尸，他怎么跑到我前头去了？这得是多么快的速度啊！